我才高一呢。哎呀，在学习的重压之下，少雪同志终于疯了。哎，慢点。这啥呀？这就是个幌子。周末陪我去海边过生日。哎，不说，海边一年四季都很暖吗？这是北方。你今天为什么往那个学习去了吗？我考不好就被你逼的。出来，带你撒气。怎么撒气啊？苏明哥，你可不能早恋。我可听说了，有好多女生跟你一起要走。不在我眼里的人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说喜欢这东西有什么具体表现吗？想见他，想靠近他，想他的眼里只有你。你干嘛？壁咚。我发觉我对你的喜欢早就不一样了，我就是想要跟你在一起。爸，妈会好的，对吗？雅思8.5，面试第一，你为什么不去？出去看看不是你的梦想吗？我现在的梦想是让苏年哥快乐起来。罗爷爷，我想进修复组。我想成为和我妈一样的人，我也想给这个世界留下点什么。你跟别人一起规划未来的时候，我在布置我们的家。这是你想要的家，这又不是我想要的家。我一直以为我喜欢更大的世界，喜欢未知的精彩。这些年我去了很多地方，但始终觉得少了些什么。一生一件事儿，小雪，一生一个人，认准了就绝不回头。以前你陪着我慢慢长大，余生我陪着你慢慢变老。